家好，自己秒赛车小时候好爱玩，但当时根本不了解里面的人物跟技能，今天就来稍微介绍一下。Chocobo， 陆行鸟，陆行鸟赛车的主角，不会讲话，只有的叫声，最早出现在《最终幻想二》，能够骑乘在它背上，部分作品能召唤它出来战斗，能力是 That's you。 果然是优秀的交通工具啊。 Mowgli， 莫古力，也是《最终幻想》里面的吉祥物，外观和名字是由鼹鼠 Mogura 和蝙蝠 Komori 加在一起而来，能力是 Habataki， 长出翅膀飞翔，能回避地上的滑冰和火球攻击。 Golem 魔像，几乎所有奇幻题材的作品都会登场，在故事中是守护遗迹的看守，能力是グリグル，能够大幅提高过弯的能力。哥布林，哥布林，现在说到哥布林，你一定想到这种的，哥布林一定也有漂亮的小姐姐，好吗？不要再侵犯人类了。哥布林，能力是。運動力，可以抢夺排名最前面玩家的魔石，以前因为看不懂日文只能叫他小偷，但其实是用抢的。陆行鸟系列里的造型很可爱，交通工具是矿车。黑魔道士，小时候唯二可以念出名字的角色，技能超级强，本身就能飞，不怕地上的滑冰，能力是マセキアップ。以前一直以为这招叫魔石，但它意思是魔石 up， 魔石提升。白魔道士，虽然长大后知道粉红色切开里面都黑的，但小姐姐我还是喜欢你啊，能力是巴利亚，连哥布林的抢夺都能挡住，也是非常强的能力。デブチョコボ，胖鹿行鸟，以前一直叫它鸭子，但这只也是鹿行鸟啊，只是吃比较好，能力是マセキアズカリ，复制一个打中自己的魔石。这就是黑魔道士跟胖鹿行鸟一起出场恐怖的原因。エヒモス，巨兽，就约圣经中和海魔利维坦一样恐怖的最强魔兽，每天能吞食1000座山，能力也是少数能面对的途径，能够撞晕对手，使用起来很爽，准备时间很短，也是强大的能力之一。巴哈姆特，巴哈姆特，以前以为它只是只普通的飞龙，现在才知道是大名鼎鼎的哈哈姆特。据说原本造型是一条极为巨大的鱼，感谢最终幻想系列把它改得这么帅，能力是 Mega Flare。 连两种防护罩都挡不住的无赖招。ゴールデンハート，史克尔，最终幻想八的主角，会在第二次破关时乱入，能力是招牌的ガンブレード，
能一直保持加速，并斩飞被自己超车的对手，帅气度爆表。但准备时间很长，而且被三级法术和超级火焰击中就会断招，实用性不高。这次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希望你会喜欢。我是国旗，下期再见。